我们制作音乐和剪辑视频的时候，常常会用到非常多的音效。好的音效可以让你的音乐听起来很新鲜，也可以让你剪辑的视频感觉非常有创意。那么在什么地方可以找到这些免费的音效呢？我们花了很多时间为大家整理了8个网站，你可以找到非常多你意想不到的音效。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。TuneUp Voice Mode。TuneUp Voice Mode 是一个非常庞大的音色库，它提供了海量的音效，还有超多的网络梗，可以为你的音乐和视频加入非常多的猛料。Did you bring me a monkey? Mixkit 有3000多个免版税的音效，还有非常多的电影级的音效可供使用，可以说是非常省心又好用。Zapsplat 这个网站的资源库非常庞大，而且分类详细，从生活日常到各种奇幻的音效，可以说是应有尽有。Freesong 是一个有65万音效的庞大的音效库，你可以通过它的社群功能找到你想找的任何音效。MyInstance 是一个专攻网络迷因梗的音效网站，有了它能够让你轻松的跟随潮流。Pixabay 大概有9万个免版税的音效，种类非常丰富，能够让你的创作毫无压力。RaceFX 也是个分类非常详细的网站，它可以满足你的各类创意项目。BBC 的音效库大概有1.6万个音效，从复古到现代，各种各样的声音音效你都可以找到，而且每一个质感都很好。希望这些信息对你有帮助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内容，欢迎点赞、订阅、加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